台电台东沟通小组长期关怀地方弱势，对地方家中遭逢变故的民众也时常给予关怀。目前在台东县民众服务社的陪同下，前往一位经济弱势的民众家中进行慰问，并致赠危难救助金，希望帮助他度过眼前的难关。台电台东沟通小组在台东县民众服务社的陪同下进行急难救助的慰问，为个案送上最诚挚的温暖与关怀。就是也那个总干事这边啊，哎呀，还让我们可以尽绵薄之力啊，我们真的是很好。对啊，对啊，很关心我们。对啊，因为他们算是弱势的，我就比较在这边的话比较没有家人，然后又生病。那上一次的话，上一次的补助我们来处理，那因为他后来又生病，所以这次要麻烦电力公司给我们协助。OK 啦，哎呀，谢谢，台电公司长期致力于地方弱势的关怀，日前得知一名封女士早年丧夫，自己又因病多次开刀，对平日收入不多的她，生活过得十分辛苦。在台东县民众服务社的转介后，特别前往关怀慰问。台东沟通小组今天来封女士家，我们台电公司依据110年度地方沟通计划办理台东县地区急难救助。经过台东县民众服务社推荐的那个封女士，封女士是定居在台湾已经20年的那个中国籍配偶。她嫁来台湾后没有育有小子女，然后丈夫也早逝，没有亲人可以依靠，平时依赖打工收入为生。近期因身体状况不佳，且多次进行手术，而需频繁进出医院，使封女士无法工作，又因为外籍配偶的身份无法领取社会救助金，庞大的那个医疗费用使她落入了那个经济困境。台电公司秉持了人机己机、人力己力的精神，今日协同台东县民众服务社廖双颖总干事来到封女士住处探视慰问，并发送急难救助金。台电公司强调，将持续秉持人机己机、人力己力的人道关怀精神，来帮助台东的弱势家庭渡过难关。记者潘俊伟，台东市报道。